干嘛？干嘛？我都困住了。好，开始玩吧。哦，要吃药了吧？奶奶喝太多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站不住，你怎么了？刚才我在会议，我倒了。好，没有急救的话，我可以自己一个人搭起来哦，没问题。哎，你要转过来哦，拍不到你的脸呢。你要转过来一点啊，脸要看我这里。要吐了没？看我这里啦，你的脸呢？嗨，还跟我挥挥手，耶！耶，好，超可爱。我在玩啾咪，啾咪，超可爱的啾咪。超可爱的啾咪。好，唱小苹果听吧。